美媒爆料，去年美国为自家的 Z 特种无人机装备了多架中国无人机，难道仅因中国无人机好用？或许有更强用法值得中国学习。据美媒近日爆料，一份美军采购单显示，在去年8月和11月期间，美国海军和空军分别花费了将近19万美元和5万美元采购了多架来自中国的大疆无人机。而且据消息人士披露，这些无人机或许被用在美国空军和海军最精锐的作战部队中，其中包括美国唯一的特种战术联队和海军海豹突击队。这不免让人想到，在去年的时候，美国就以安全问题禁止美国军方购买中国无人机，不过随即美军就将其装备在自己最精锐的部队，难道就不担心安全问题了？虽然美国军方解释称这么做是因为已经找到解决方法，并且业内人士也承认中国无人机已经从技术层面超越美国，但美国一向以精明著称，打的算盘真的只有这么简单吗？有趣的是，在一篇美国海军研究院的文章中有提到过，小型无人机的用途可不仅仅是配合特种作战队执行秘密任务，它还有更强的用法。在这篇文章中提到过一种大胆的设想，十架无人机组成蜂群作战，将有希望攻破世界最先进的防空系统之一宙斯盾。由于小型无人机的雷达信号特征很小，防空系统发现无人机时只能使用舰炮拦截，但若是无人机数量太多，防空炮就难以很好地分配火力。这支研究团队随后还进行过上百次模拟，结果显示，如果八架无人机同时对舰艇攻击，平均有2.8架能避开拦截系统。哪怕防空系统升级，那么无人机也可以进行数量上的升级。当蜂群数量达到20或者50架的时候，防御系统只能拦截前面几架。最主要的是，无人机蜂群比导弹成本低得多，被拦截成功的可能性却更小。综合来说，相对笨重的大型多功能无人机，小型无人机蜂群具有更多的优点。或许在未来的海战或者空战中，无人机蜂群可攻可守，但无论哪方取得优势，都代表着无人机蜂群的胜利。可能美军正是预见到这点，才会希望赶紧吃透我国无人机的技术，确保在未来的无人机战役中取得先机。但毕竟目前在这一领域我国拥有技术领先，相信我国早就开始警惕，但或许这种战略思维也值得我们学习。